有这边都有放几个保养的东西哦，像这一瓶玻璃油墨，这个都是在喷玻璃的啊。但是这个我们有调过了，调过我们自己洗车厂那边的钢圈剂哈。那比例大概是1:5，就是1/5的钢圈剂，其他就加水哈。那这是我们自己洗玻璃，好喷一喷油墨。那里面这一瓶是那个皮革原液哈，这是原液哦。然后有备用2瓶水啊，这个都备用的水，2瓶水2瓶半哈。然后这一瓶也是之前的皮革，跟这个黄的一样，但是我有另外把它加我们那个洗车的蜡。有时候我们自己洗车哦，有时候1个礼拜会洗1次洗车，我会偶尔喷来洗啊，不然就直接喷水擦干而已。哦，所以这个是自己调的洗车蜡。这个是油墨，我们自己的钢圈剂调的洗玻璃的5:1哈。那可以问那个组长名号哈。那这个是皮革，室内皮革的哈。好，那这边哈有一瓶这个也是这个已经调过了哈。本来是轮胎有，但是用完了，我把它加那个我们保养厂信甲保养厂，我们汽车保养厂哈，信甲保养厂。他们有那个薰衣草的乳液，白色的哈，这整个里面的那个车，每个礼拜我们都要保养，就是用吸尘器洗哈，吸完然后擦，跟这个的意思是一样的，但是我建议用这个哦，它有一块海绵在这里，哦，有一块海绵在这里哈，放在这个塑胶袋里面，就倒一点点，打开有没有？然后倒一点点。乳液哈，我太多了，这样倒太多了哈，然后就在车子里面吸尘器吸完，整台车都吸完，再去擦一擦，涂一涂 ，OK。然后这个用完，如果有去保养，再跟信甲保养厂装哈，再把它装满。现在还有半瓶还很多。然后这个是汽车蜡，打蜡用的，都用这个，抛光，然后用布再擦掉哈，大概平均1个月可以自己手工打蜡，它涂薄薄的就好，不用太多。然后这里有一台紧急照明灯哈，现在可能会比较不会用到，这是草马加油站的。好，那还有一个卷尺皮尺，记得卷尺皮尺都放这里，这会有时候去工地会用到哈。那如果说董事长要等会还是要配球卷尺皮尺，记得就是放在这里啊，跟这个蜡放在一起，是这边而已哈 ，OK。然后2根雨伞，哦，还有2只雨伞哈。还有这个鸡毛掸子哈，早上清理车子，大概就这样哈。那这是布 ，OK， 保持清洁哈，每天都会用开后门啊，用到这些，尤其这个鸡毛掸子，早上来都要清车子哈，清一清，然后打扫室内，车内就要用到油，1个多月吧，1个月平均打到1次，拉到这边 ，OK， 好。那关起来，关起来。如果不用脚踢，你遥控器一般放车上，你就要直接按这里。哦，这个有没有？这一颗有没有？哦，这个按下去它就关了。啊，隔壁那一颗是直接按就直接上手了。哦 ，OK。